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对咱即嘛最重要的。咱会当来到上帝面头前，同齐来遮敬拜上帝，咱真感谢主吼。咱特别做礼拜之前，咱大家同心来祈祷。至上的天父上帝，阮真感谢你，阮是一群受恩的囝儿，阮会当来到你的面头前，同齐伫遮来敬拜主你。无论阮是来到伫圣殿，还是伫厝诶用一拨，还是手机视讯遮诶兄弟姊妹，拢恳求天父上帝帮咱，互阮同一个心，伫今仔日要来敬拜主你。主啊，咱要过来是阮诶受难周，阮真感谢天父上帝，你找你诶圣囝。来到伫世间，为着阮的罪，定伫十字架顶来洗清阮的罪，来照着主你搁一遍来讲，你的降生，互阮搁一遍来思考阮甲主你的关系，特别是伫即个疫情传到全世界的即个时阵，阮搁较爱来谨慎。谦卑来到主你的面头前，互阮搁一遍来警醒阮甲主你的关系，互阮用敬虔、用祈祷、用赦罪的心，由主你来赦罪的即个心，伫主你面头前，互阮看到阮的生命是遮尔微细，遮尔无做。互阮知影，阮只有倚靠主你，来行伫主你的真理的道路顶面，阮才会当得到阮的性命，来更生，来过一遍，来活伫即个世间，会当来荣耀主你的性命。主啊，帮助阮，无因为遮个疫情的关系，互阮惊吓不安，因为阮要相信主你甲阮伫地，因为你是赐平安的。上帝，你是赐平安有即个意念伫阮每一个人的中间的上帝。主啊，愿阮伫你面头前，阮是有平安的，阮是倚靠你。主，阮真感谢你，阮今仔日会敬拜、服侍，拢要恭恭敬敬来献伫你面头前，愿主你来感纳。阮也特别感谢张牧师今仔日来到阮的中间。要来用你的话，搁一遍来提醒阮，搁一遍来，对主你的话语顶面，来得到，来领受。主你实在真正是听阮，你真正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主啊，阮将阮今仔日的敬拜，拢由主你的圣神，甲阮每一个人伫地，安尼祈祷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大家平安。请大家掀开圣诗第351首。咱先来听一遍。
始，咱的上主迄个上是较短的上主的水泉，但是到第二段的记呐，迄个记伊是较长的记呐，人所欠，即两个所在有小可无共。咱唱到第一节要转来第二节的头的时阵，大家无小心就会甲迄个音唱伤长。会记哩，迄个第一开始的音是较短的上主的水泉吼，安尼好，咱第一节搁一遍，3、4，上主的水泉，水满满，被受所奉献的我们，给我人所看，你被受所我的爸爸。第二节，上主的水泉，洗净罪过，互人改变的真我命，天边大山的也袂开花，地流的人袂得到命。第三节，上主的水泉，使来天有千千奇妙的变化，第四个中间也是变化，你爱我第四节，上主的水泉，使我人，但是但为也袂孤单，阮开要默默到地里中，用今日我唱祝到夜。第五节，咱踮这世间不免惊，照主甲是生活工作，上主的水泉使咱快乐，互咱做伊中心无波。好，咱看一个第二节的歌词哦，咱来念一遍。来，上主的水泉洗清罪过，互人改变得新活命。溪边大树地也要开花，祈求的人要得到业气。安尼好，刷落来咱来看后面一首，第113首。这首是大家诚熟的歌，咱来唱第一节就好啊。第一节。我来到你里，不说我的主，我为我国，所以不孤独，为着可怜我，你把手拨开。我一切道路由你来靠吧。好，搁来请大家献到第160首。时刻我需要主。咱唱第一节。主为我
在。搁一遍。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主爱永永伫地。耶和华所救赎的，着讲这话，就是伊对敌手中所救赎的。信息第351首，上主的水泉有水满满，上主的水泉有水满满，要守护丰盛的原命。既然人所欠伊要守护，互你甲我无欠一件。请起立来吟全首。上主的水泉有水满满，要守护丰盛的原命。既然人所欠伊要守护，互你甲我无欠一件。上主的水泉
这是咱撒迦来因主祷文第9部第7面。主祷文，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仇试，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这是启应，启应文第8篇。信息来后面，启应文第8篇。启应文第8篇，也是诗篇23篇。上主是我的牧者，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伊予我新的气力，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因为你甲我同在，伫我对敌的面前，你用油抹我的头壳。你的恩典主啊，一定甲我一世人作伴。信诗第113首，信诗第113首，我来朝见你，救赎我的主。我来朝见你，救赎我的主。我为伊倚靠所幸无救主，为着可怜我，你目睭苦痛，阮一切挂虑，求你来透帮。请起立来用转首。
请坐。这时，咱三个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伫主你偷走的时，来到你的殿院来敬拜你。阮知你有手术智慧能力，互阮的执政者，互阮伫全世界疫情艰难的时，会当安全的来到你的面前，还佫会当工作学习，无受到疫情带来的影响。阮知这拢是有你的恩典。你的人民伫即个土地，只是阮也摆咧阮所有的过失伫你的面前，求主你来赦免阮，求主帮助阮除去阮心中你所怨恨的一切，专心来仰望你，欢喜遵守你的诫命，当阮心无钱财，心无世间的荣华富贵，求主你用你的光照阮，用你的话语时刻提醒阮。互阮明白，应该敬畏你，无敬畏钱财。伫阮失措的时，求你的诚实、阻碍无离开阮。伫全世界受到武汉肺炎影响的时，感谢主，互阮有能力的团队，保护阮有效的决定，互阮的疫情得到控制。阮也为着得到肺炎的人来祈求，伫无药通治的时。求主，你来医治因，也保护照顾因的医生、护士，免受肺炎病毒的攻击。期待阮的国家会当帮助全世界需要帮助的，互需要阮帮助的，马上得到实际的帮助。伫教会事工中，阮也为着疫情的关系，有侪的改变。有直播、有 PPT 的事工，量体温、消毒的动工，每一项事工拢需要大家来关心、相同工。阮嘛有侪团契暂停聚会，也求主继续保守阮大位兄弟姊妹，还佫彼此相关心、相大道。伫暂停聚会期间，重新好好思考甲你的关系，思想你的话语。最后，阮也为着阮的肢体来祈祷，伫病院工作的同工，求你来保护看顾因；伫外国学习无法度转来的学生，求你来看顾，加添因一切的需要。阮软弱的肢体伫病痛的中间，求主你来安慰医治。阮所有的需要、所有的事工、所有的一切，求主你来加添引带。带领阮斗阵的路，阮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所求。圣经，请大家掀到《使徒行传》第8章第26节到40节，《使徒行传》第8章26节到40节，第圣经新约的部分144面，圣经《使徒行传》第8章26节到40节。26节，主的天使对腓利讲：起来，对咱死去，到对耶路撒冷落去加撒的路，遐就是旷野。就起来去，拄当有一个埃提俄伯人，就是埃提俄伯女王干大基有权的太监，总管伊的文库。伊已经到耶路撒冷敬拜，倒转来坐伫车里。伫读先知以赛亚的册，
信神甲腓利讲，进前去，军外迄条车，腓利走去就近伊，听见伊在读先知以赛亚的册，就讲：你所读的，你会明白吧？伊讲：无人指示我。抬头话，请腓利就请三甲坐。所读的圣经就是即段。伊互人牵，亲像油到收台的所在。伊无开喙，亲像油仔对正门的无出声。伊卑微的时，受无公义的审判。伊的世代一随要传述，因为伊的活命对地就受夺去。太甲应腓利讲：请问先知讲遮的话是一甚物人？是一本身，还是别人啊？腓利就开喙，对遮的圣经去，因耶稣传予伊。行路的时，到有水的位，太甲讲：你看，遮有水，我受洗礼，有啥物阻碍？就吩咐停车。腓利甲太甲两人落水，腓利就甲伊行洗礼。对罪日上来的时，主的神带腓利去。太甲无搁看见伊，因为做伊就路也真欢喜。后来腓利伫阿索多互人拄着，就骗行遮个城传福音，直到该撒利亚。读圣经到遮，此时献诗，请新歌队来献诗。伊要献的诗是陪伴主的路。
讲道，请着主堂牧师来讲道。伊要讲的题目是听甲受苦的道路。各位主内兄弟，大家平安。就这个时间，咱较无法度拍招呼，总是咱用问候的吼。咱的厝边讲真欢喜看到你。厝边就是咱的隔壁吼。真感谢教会邀请，互我当伫教会的中秋主日来甲大家分享，纪念主耶稣经营至耶路撒冷城的一个记事。相信咱伫教会布置中秋节以及伫即个中秋主日，咱会当知影伫当时主耶稣要入耶路撒冷城，伊是经营一城，即个群众来亚中秋节讲何山那，就是阿罗上帝称赞上帝，然后因菩萨伫即个涂骹互即个尘埃袂扬起来因用欢喜的心来学乐，讲大别的子孙奉主的名来，应该得到学乐。耶稣也接受大家的欢迎、学乐甲邀请。伊听这个军队的人，伊也听耶路撒冷城所有的百姓。耶稣伊听大家，伊也因为这份的听，伊要行这条承受听的苦路。面对耶路撒冷城百姓一礼拜后的转变，伊所听的文图的出卖，以及耶稣受到无理的审判，至到爱受极大的苦痛。我想这是咱今仔日开始要进入这条道路的思考的。下礼拜就是受难周，咱伫俄罗主耶稣恩典的上时，咱也纪念主十字架受苦甲救恩的路程。咱搁一摆三同压头来祈祷，听咱主，阮用敬虔的心来到你的面前，互阮伫奔跑这条信仰的道路顶头，帮助阮伫同样的境遇中，拢有缘对你有敬虔的心，互阮伫阮的环境、疫情的困境内底，阮有缘忠实来到你的面前，无论伫实体礼拜，也是网络礼拜。求你使阮兄弟有敬虔的心，有正直的心，来回应你的听。也愿意将你的话甲你的心做工伫阮的心上。愿同心祈祷，拢是靠主圣名。阿门。我想咱拢行这条信仰的道路，伫咱面对世界各国即个新冠病毒，也是武汉肺炎的即个威胁甲困境。咱伫家乡甲伦理内底，除了做好卫生甲防疫的工作，我想咱也伫政府疾管中心的建议内底，咱无论是主日伫礼拜也是伫厝内底，咱拢做好防疫工作。总是较重要是咱爱透过咱为虾米要来礼拜，咱为虾米要来教会，咱伫礼拜中咱来反省咱家己的信仰。咱的活命，也是讲咱的教会、咱的信仰，是毋是伫教会世俗化、甲形式化，有缘是同款的一种的威胁甲困境。咱的信心甲咱的服侍，咱有做好防疫，甲即个保护的准备也无？愿咱用悔改、谦卑的心来敬拜上帝，也求伊怜悯、看顾咱，赐路平安。耶稣要伫耶路撒冷城伫橄榄山的所在，咱会记得有反复问道做啥物代志？要伫耶路撒冷城进前，伊要怎样入城？伊徛啥物物件？徛啥物物件入城？伊毋是徛战马，伊是徛驴仔。徛驴仔的时阵来用即个驴仔的主人讲主要用伊吼。所以大概了后，落尾手真侪咱的信仰的前辈就讲，咱是细只驴仔，咱爱互主所用。咱领受耶稣基督的听，
主也呼召咱成做传福音的使者，伫无共款的道路来用光伊。有如啊即种的譬如，就是一种主使用咱的譬如。总是咱今仔日咱做伙来看即段的经文，是伫使徒行传第8章的所在。即段经文，互咱知影主要使用咱，咱一步一步来跟对伊。咱有无共款人生的路站甲日程，大家的路程拢无共款。咱看见使徒行传有无共款，遮个信仰前辈、使徒、门徒，也是执事，今仔咱所要看的腓力，因的脚迹。无论是怎样，咱知影路是一步一步来行，无一个时啊就到位。即种一步一步，无论是祈祷、读圣经，也是礼拜，拢是咱会当亲近上帝真好的方式。使徒行传第8章的开始，咱知影伫司提反伊顺道了后，教会受到大的逼迫，遮个门徒伫耶路撒冷只好四散到伫犹太、甲撒玛利亚遮其他的乡下。因要互犹太人对耶路撒冷四散，这是无简单的代志，因为因上爱啥物所在？因上爱耶路撒冷，所以教会受到残酷，也是讲受到即个困迫、迫害。遮个门徒为着生活，为着福音，只好四散。总是伫四散的过程内底，因也一边行路，一边传道，一边传福音。所以无形中好像亲像福音，因为安尼来控传。但是咱知影，上帝的意念远过人的意念，上帝的道路赢过人的道路。其实是上帝的带领甲引带。无咱人实在，咱较意爱，咱坚持咱熟悉的道路，甲咱的环境，咱习惯的饮食甲文化。总是伫上帝奥妙的理内底，打破咱的眼界甲限制，互人会当降服伫上帝。伫第8章的经文，扫罗讲到扫罗，就是罗马手的保罗。扫罗开始逼迫遮个教会，所以教会受到逼迫来四散。总是扫罗伫逼迫主的道路顶头，伊认捌主耶稣。咱看第8章，阁有一个行邪术的西门。这个行邪术的西门，伊欣赏腓力甲其他使徒的气力，所以掠算讲会当保罗用钱来买这个圣神的观念。总是彼得甲责备讲劝免伊悔改，因为上帝的观念袂当用钱来买，爱祈求上帝主的赦免。过来就是腓力伊落到即个撒玛利亚的所在，伫遐甲真侪信徒传福音，行了新约基数伫撒玛利亚。撒玛利亚是甲犹太人较无直接的所在。咱有一个经文的背景，就是犹太人若要经过撒玛利亚，甘愿西约旦河以东，拢无爱经过撒玛利亚的境内，所以因有久长族群甲文化的冲突。总是因为大逼迫的缘故，遮个门徒也是讲基督徒、犹太基督徒，只好离开耶路撒冷，离开因真舒适的环境，都闪到犹太甲撒玛利亚，成就上帝的旨意。福音嘛安尼来控传，所以咱看见开始有多两个即个执事管理饭食教会遮个。咱讲总务遮个事务的执事，有两个，其中第一个司提反，因为传福音结果咧顺道就是讲互石头来钉死当时有一个少年家足欢喜的，这个少年家是啥人？就是扫罗尾大逼迫教会。然后伫腓力因为听主伫外邦传福音，无暂停伊的脚步，就是不断伫外邦人的中间来传福音。所以司提反是压落即个传福音的宗旨。腓力因为听主伫外邦来传福音，
咱讲伊的奔走的即个脚步无停止，所以做了真好的工。主耶稣光荣日耶路撒冷城，遮百姓拢学了伊，总是一礼拜的时间，对即个学了的声转变成做定主十字架的声。咱以啥物场合来认捌咱的主，认捌咱的上帝？咱以啥物道路来认捌主耶稣？咱若看即段经文，咱会当知影耶路撒冷城的群众因期待耶稣是啥物款式？因期待主耶稣是一个荣耀的君王来带领因，无阁受到压迫甲疾病的痛苦。总是伫审判台顶的耶稣，伊无有神的大气力，众人敢若看起伊的软弱、卑微甲软正。所以主耶稣互期待仰命抗争道路的人离开伊，总是互软正无帮衬的人，因为怜悯的心来亲近伊。耶稣基督受苦，毋是要互跟对伊道路的人无阁受苦。乃是互你甲我受苦的时阵，咱每一个脚步会当搁较亲像伊。礼拜主耶稣是开始，顺服主是过程，敬畏主也是咱伫即条道路顶头应该有的态度。马太福音18章18节到20节，咱拢真清楚即个经文。主耶稣对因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拢归伫我。所以恁着去，互万百姓，正做我的学生，奉爸囝圣神的名，甲因行洗礼。既然我吩咐恁的，恁着爱遵守；若遵守，爱阁教导因来遵守，我着常常甲恁伫地，直到世界的落尾。这条听甲受苦的道路，有主耶稣甲咱同行，咱的传福音，咱也当受福音的福气。各位兄弟，咱伫即个地图都是简报有一个大概有一个地理的方向。福音的使者腓力，伊传福音的即个路程撒玛利亚是因讲到撒玛利亚北但是是路所以迄个地理观念较咱较无共款。因拢认为啥物所在较悬，耶路撒冷较悬，其他的所在拢较低所以撒玛利亚大概伫北边今仔日即个传福音的腓力，咱若伫使徒行传21章的所在，咱看到伊的家庭，伊有4个查某囝伊是一个敬虔的家庭一个老爸伊忠心做执事，也真欢喜做传福音的工课。伊伫撒玛利亚行了真侪好的即个事工也受众人的学乐伫伊所做的工课，对耶路撒冷到伫撒玛利亚一定有一个路站。咱看即个道路，其实看起来无讲介远，总是伫当时的即个交通甲工具应该是不哩辛苦奔波到撒玛利亚，佫是外邦的所在头牧师有讲起犹太人甲撒玛利亚人因是安那族群顶头是文化甲族群拢有冲突，所以腓力到遐传福音，大家毋但欢喜，佫真恭迎，真欢喜，佫真恭迎即个圣神带来大气力，福音来改变因，互两个对敌的族群，因为听福音、信耶稣，结果冤仇人得到和解。所以这是福音真特别的事，咱看去腓力伫遐做了好的事工。普通咱讲即个事工若做了好，腓力就爱安那，留喺遐好好甲因牧养嘛。结果上帝的使者天使，佫爱伊安那，南市去，路南经过耶路撒冷，到伫该撒的所在，加撒的所在爱传福音互一个咱小弟会当看到就是IT28的一个太监一个太监。所以即个路程其实不止远北去一北一南所以圣神的感动，爱伊行的路实在是无共款的方向。总是腓力
伊着守主的诫命吼，也种守主的命令，伊着安尼来行。咱读这段经文，一直会思考讲，伊好好的即个福音的基地已经稳定落来，太无爱派其他的执事去接近即个干代基的太监吼，干代基手的即个 IT 阿伯的太监，派其他的执事就好啊。为什么一定爱派腓力去？咱其实拢有对未来道路的疑问，但是伫经文，咱大概当有一个确认，就是腓力伊无看重伊伫撒玛利亚个人的成就，伊也无坚持家己的意见，伊所听的是主耶稣，所以伫圣神、伫天使的吩咐甲引带，伊就离开撒玛利亚的所在。撒玛利亚离开了后，伊就南市吼，所以咱头拄仔所读的经文。伊一路奔波吼，当时相信即个腓力的交通工具嘛，无讲介紧，大概牧师的财相一定比即个干代基负责管理钱财即个太监吼，即个大臣，即个太监伊的马车吼，可能较新较紧，腓力可能无法度较紧，所以一路奔波要去接近即个 IT28的太监吼。大家咱有一个概念，伊可能是非洲人吼，总是有归顺即个犹太教，大概 IT28学者咧推测讲，即摆的地点有诶讲是伊索比亚，有诶讲是圣经内底旧约圣经讲古时吼，有诶讲是苏丹的所在。总是咱有一个概念，就是大概差无远，就是非洲的东北边即个所在吼，即个所在国家的一个重要的人物。所以伊伫遐甲即个 IT28的太监来讲起福音，总是即个福音的接触，圣神来感动受差遣的人腓力的心，总是也陪伴即个听道理的人，就是太监的心。太监伫马车顶头，你做啥物代志？咱读经文有印象无？即个太监伊伫做啥物代志？敢有咧看报纸？也是管财务拢爱看啥？财务报表有无？伊咧看啥？看旧约圣经啦吼，先知以赛亚的册吼，以赛亚的册卷。所以表达讲，即个重要的太监吼，太监无一定是有下士的吼，因为当去耶路撒冷敬拜，大概即个太监甲咱理解太监可能无共款吼，总是咱会当加认定伊是一个重要政府管理钱财的官员吼，身份地位非常的悬吼，真有关系。总是咱看伊的心已经柔软，你读先知以赛亚的册，伊读无明白，所以腓力来就近伊吼，即个时间拄好，所以腓力甲解说即段的经文，腓力怎样解说？即段经文伫以赛亚书的53章的所在。所以腓力伊听主的吩咐，顺服圣神的差遣，然后来接近即个有关系太监，甲伊谈道理。伊离开一个大的福音的工场，去亲近一个简单一个的太监。这若用咱如果是商业的眼光，这实在是无讲介好的投资吼。爱投资伫倒位？人较侪所在，哪会去接近一个佫是外国人佫是非洲人。总是伫圣神的引带内底，腓力伊顺服伊甘心乐意来奔跑即条道路，所以伊就解说互即个太监来听，然后互伊知影即个经文内底所讲，即个无出声的羊羔受抬，佮受着艰苦，即个受苦的奴仆就是比赛就是耶稣基督。腓力怎样有安尼的看见，咱毋知影，但是咱有一个基础，就是腓力应该是拢有旧约圣经的背景，伊有装备，伊有装备，伊有造就，伊捌遮的经文。
总是怎样看即个经文，会当知影即个受苦的路途，即个羊羔受抬羊羔是有标耶稣基督，即若毋是上帝开启的智慧，腓力实在是毋知。所以即段经文透过腓力即个太监的解说，嘛，互咱清楚上帝的话，就是先知的话，上帝的话，甲上帝的神做工的时，即个经文就显出救恩的道，互因会当明白主耶稣基督就是救恩。所以对罗卜甲弥赛亚，透过腓力的讲解，互即个太监伊明白，明白了后，心就欢喜，看到水就安那。咱讲来洗礼，洗礼嘛是当时一个礼仪，伊就洗礼，洗礼了后咧，洗礼了后，咁两个就相识。洗礼了后，经文安怎讲？经文讲腓力安那，主就安那，甲伊提去毋知安怎，就是忽然间就无去啊忽然间无去，即个太监怎样反应？即个太监有感觉足奇怪无？咱会感觉足奇怪，总是太监无讲感觉足奇怪，伊反倒当佫足欢喜所以表达即个是一个上帝立理的事，嘛是一个奇妙的事，佫一摆印证即个传福音的脚步，啊种传福音的工作，毋是靠人的血气，是靠上帝引带，也是圣神的带领。好，即个太监嘛欢欢喜喜，经文嘛描写讲，腓力敢就倒去厝诶休困。讲腓力继续伫倒位，所到尾仔佫甲该撒利亚，佫走去另外一边去所以腓力实在是一个传福音的腓力，传福音的腓力。圣经内底有讲到腓力，其中一个腓力是耶稣12个门徒，有一个叫做腓力老师细汉是拢讲腓力，拢是牛排意思尾仔大汉佫知影是翻译腓力今仔日是即个执事腓力管饭车、管理即个教会事务的腓力，无共款总是英文可能拢差不多咱有一个甲分别讲，即个是啥物腓力？传福音的腓力传福音的腓力。所以各位兄弟，咱伫即个腓力传福音的脚步内底，咱会当知影传福音的事，毋是简单的事，总是传福音是一个回应上帝的听的事。当上帝的话甲上帝的神做工的时阵，人就会当伫即个话、上帝的话来显明主奥妙的理，互咱毋但看见上帝的话，嘛伫上帝的神内面会当体会真实的画面。台湾过去有一个乞食之母伊的日本名叫做清水照子清水照子。伊是1910年出世伫日本京都真富的家庭，受好的教育。这中间有一个历程咱会当去查伊的资料伫文化部人物的即个特写资讯内底，伊列伫其中伊伫24岁当，因为甲伫台湾艋舺的所在创设去接收容伊爱聊即个诗权人物尾仔嫁互伊嫁互伊的时阵，诗权某过身有2个囡仔，所以即个日本的即个太太爱负担，若是新的翁婿，我爱有负担前母的2个囝伊来到即个爱聊这是伊当时结婚的相片结婚的相片，伊是日本的千金小姐来到即个爱聊的时阵，伊爱放落伊千金的即个身份伫即个爱聊是照顾当时台湾社会上基层的乞食甲孤单老人算讲是一个收容伊为因清洁料理互因吃甲伊做护理清洁，伊嘛参咧做。伫史料的记载，1941年太平洋战争爆发的时阵，乞食的人数增加，所以即个移民的人数也增加。爱聊经营困难，迄个时刻，伊为着要甲伊翁婿共同，或者移民会当有好的照顾，伊将订婚时的手指甲和服拢摕去换做美娘，来照顾即个移民。大概尾仔伫即个1944年，
伊的翁婿司乾过身，所以即个爱寮的工课吼，照顾即个艰苦人吼，送乡人的工课就落伫伊的身躯顶。咱若伫历史顶头知影，1945年日本战败安那爱离开台湾吼，所以伊已经毋是日本侨民徛起的所在。当时清水教主本来嘛想要离开吼，总是毋甘要遮个移民，如果伊也离开，可能佫转去做去食流浪街头，所以伊就留落来。但是咱知影当时日本人要留落来简单无？当时日本人是受到轻视、受到排斥的吼，因为因战败吼，受到轻视，因为伊伫遮殖民。总是伊因为移民的缘故，伊规划做中华民国国籍吼，所以改做伊翁婿共姓吼，就姓做施吼，叫做施教主吼，施教主。了后伊信奉基督伊尾仔归信基督教，伊有缘做即份慈善的工课吼，所以大概史料记载，伊即个婚礼人真特别，伊无啥要受到人的表扬吼，因为基督徒所讲的倒手所做的事，袂互正手知，伊有缘提修即种的精神吼，所以伫邦家的所在。人拢称伊做乞食母吼，尾仔改名做爱爱院吼，私立爱爱院，到即阵还有吼。所以来自日本的伊，将一生的时间吼，尾仔1940年了后，拢奉献互台湾60多年的时间，到伫伊过往。到伊年岁，目睭看较无耳孔重骹步嘛徛袂直，有缘去照顾比伊佫较困难的人。伊归信基督信仰了后，施教主伫逐个月底，拢将圣经内底减200块的银票，点点行好，将伊送互送乡欠亏人，来表达伊的祝福。所以伊的一生奉献互台湾社会上基层的乞食甲孤大老人，伊是一个日本人。各位兄弟，上早。将福音来控传的，咱也看今仔经文，伫使徒行传，其实毋是上早，毋是遮个承受耶稣基督使命的使徒，乃是一般的信徒，亲像司提反甲腓力，因拢伫信心的充满，世界勇敢去传福音。咱看去将耶稣国话的信息传互外邦人的，是今仔日的信徒腓力。上早传福音进来台湾的是啥物人？是英国籍的宣教师马雅各医师。伊伫1865年6月份伫台南设立病院来做医疗的宣教。总是伊毋是牧师的身份，伊是一个医师，伊无受过正统的神学教育，总是有缘做传福音的事工。上早将福音点点传予遮个台湾社会上基层伫邦家所在照顾因的，是爱爱寮的施教主。伊1940年了后，大概60年的时间，将伊的活命拢奉献予遮个孤单老人。天师甲腓力讲伊应该行的道路，信心来指示应该做的代志。基督信徒施教主也伫上帝的感动内底，伊点点来经历苦痛，然后为台湾基层的人贡献伊的心力，也互福音会听伫受苦的人的心内底得到温暖，也伫遐流动。所以主吩咐咱爱传福音，普天的去。这是一份的使命，有圣神的感动。总是咱伫其中，咱也看见传福音的腓力，毋但有感动，伊也有行动。马雅各医师也是施教主，毋但伫读圣经有感动，也有实际的行动。伫上帝为伊的造就，毋是要互咱家己好，乃是帮助咱伫主耶稣听甲受苦的道路顶头。咱会当甲主相同行，来显明即个福音的好。即个福音就是主耶稣。所以伫奔走
传道腓立解说圣经的话，就是以赛亚书，拢有真理的装备，也有圣神的感动。伫迫害中，腓立伫即个大迫害，耶路撒冷受到大迫害，伊得到机会顺势将福音传予撒玛利亚的人。然后伫圣神的引带内底，伊阁即个非洲的太监来传福音。尾啊，搁甲阿索多，尾啊，搁甲该撒利亚，一个咱即马讲的信徒做了的事，比传道人做了较济。这是欢喜大得欢喜的事，就是当每一个基督徒拢有传福音的使命，有传福音的热情，福音的确要扩传。各位兄弟，咱面对即马世界各国，因为即个病毒疫情所带来威胁甲困境，咱的教会除了防疫甲祈祷，我想咱嘛爱继续来传扬福音。18世纪圣公会的传教者 John Newton， 就是约翰，老师拢较袂晓讲台语，牛顿哈。约翰牛顿捌写过一篇的经典的教牧批信，伊讲到对遐个找求上帝的人来讲，上帝往往拢是用稳定的方式来实行伊的主权。万学士拢互相效力，叫听上帝的人得到利益。伊赐落一切，咱拢需要；上帝无赐落的，咱无可能需要。当咱挖群上帝，叫好亲亲像啥物好处拢得袂到，安尼咱一定爱知影，离开上帝就啥物物件拢得袂到。John Newton的话，帮助咱敬畏上帝的权柄，面对苦难、面对试炼，咱来思想咱生命中咱的必要甲需要。临到咱的处境甲生命所有代志，无论偌尼痛苦，无论偌尼艰难，拢是咱伫生命的历程中某一个程度咱所需要的。咱无论啥物环境、啥物困难，拢需要人宣告这份听甲救恩的福音。你甲我拢会当是传福音的大使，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救恩。所以传福音毋是传道人的专利，也毋是特权，是每一个基督信徒的责任。咱用普天的去宣扬福音，这也是咱改革中万民该做事的信念。人会有错误，自然有时会失去处事，总是上帝有美好的旨意。耶稣基督的受苦甲牺牲，伊透过软者，毋是刚强的方式，来成就上帝的救恩。互咱体会真实的疼。耶稣基督的疼是咱愿意忍受苦痛的标准。伊透过失败来得胜，显明伊拯救的大溃烂。福音的道路顶头，世人为主加受苦楚，世人就加得到安慰，加得到稳定。传福音的腓立，第一个将福音传到台湾的马甲国医师，也是去食母是救主，因的生命道路拢见证福音的美好，也帮助咱跟对耶稣拍开咱的心门，咱日日欢喜行这条疼甲受苦的道路，是因为主耶稣先疼咱，伊也伫受苦的道路先替咱行。当咱领受主的疼的时，咱思想伊的受苦；当咱受苦的时阵，咱思想主已经疼咱。愿主甲咱参加同行，互咱传福音，也同受福音的美好，将一生归荣归予上帝。咱做伙阿头来祈祷。阮的主，阮感谢你，你赐落福音互阮，福音就是主耶稣，互阮伫阮逐人无共款的运势，甲人生的路程道路，拢会当显明你的疼，甲你的拯救。互阮伫过来受难周的过程中，也少念主你的受苦、牺牲甲救恩，帮助阮伫环境的困难、逼迫。甲疫情有侪的威胁
困境内底，阮会当更加来仰望你。伫阮的厝内底有搁较侪时间会当读圣经祈祷。伫阮无论出入，拢欢欢喜喜来领受你的话，总是互阮悠然敬虔来行每一天的道路，互阮看见这条换命道路的美好，也见证福音伫教会、伫社区，拢透过每一个听主的兄弟来宣扬。甲牧者中一同工做伙去做上帝国，愿你赐福，愿你保守，愿你施恩。互阮伫艰难的路径中，悠然仰望你的救恩，仰望你的引带。愿同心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信息第160首，信息第160首，时刻我需要主，时刻我需要主，极大慈悲，就听我主的声，就会欢喜，求主引点我心里，时刻甲我伫地，我心无七号好气。我来就你，请起立来吟转述。时刻我需要主，极大慈悲，就听我主的声，就会欢喜。请坐，这是咱备办新来奉献。
请坐。这是来报告。伫报告的大心，咱三甲来掀开周报第2面。咱三甲来读这礼拜经句，读2摆。传上帝的国，将主耶稣基督的代志，真好胆甲世人，无人尽伊。使徒行传28章31节。传上帝的国，将主耶稣基督的代志，真好胆甲世人，无人尽伊。使徒行传28章31节。现到周报第六面，教会消息报告。第1点，樟树主理，本主理是樟树主理，欢迎中主堂牧师来本会来进道，我代表教会来说多谢。第2点，受难日点进的祈祷会，拜5、4月10号暗时8点，伫本会要举行祈祷会。若是无法度来参加的兄弟，有 YouTube 的直播。第3点，国外节活动，后主日礼拜是国外节联合赞美日礼拜，因为疫情的关系，聚会上好莫超过100人。若是9点20以后来的会友，请到旧堂来聚会。礼拜主日了后，每一位会友会通领取彩蛋吼。第4点，验体温的当天，对4月份开始，逐礼拜有需要消毒甲验体温的当天，若是有感动的兄弟，请往美验长老来报名。第5点，疫情聚会提醒的事项，进入教会的时，请爱记得来洗手，配合量体温。若是有发烧的兄弟，会当回去，会当转去休困，无一定爱进入来教会。其他的部分，请大家家己来看。疫情期间联络的群组，请所有兄弟会当加入LINE的联络的群组。莫上传无关系的消息吼。这群组的部分是教会要通知大家的一个联络的管道吼。第7点，暂停的聚会，本会妇女团契、少年团契、囡仔团契，拜2的读经班要暂停。拜5伫新店长老教会的东山区的联合礼拜也是暂停。第8点。礼拜直播的部分，目前台语、华语礼拜的部分有线上的直播，请兄弟伫 YouTube 来找文山的教会的音控室，就会当会找到。第9点，本会曾耀奎兄弟伫3月25号蒙主温调，关主安慰遗嘱，拜6。11号早时9点，伫本会要举行告别的礼拜。平安园的部分，因为疫情的关系，祝家族来参加就好。第10点，新的圣工的事项表已经完成，请有参与活塞的同工伫1楼的柜台来领取。第11点，恭喜4月份的受签。周报的第9面有4月份的受签的名单，祝伊生日快乐。若是有错误的部分，请往行政的干事来订正。消息报告到这，敢有心内的兄弟？咱的人教执事可能有别项代志吼，咱的
介绍张牧师啦吼，啊，这是林牧师，啊，囡仔伫主日学啦，欢迎。好，咱即时来吟信息第391首，信息第391首。俄罗天顶主宰，因时线请张牧师来作导。愿主爱天父上帝，将伊的荣光、福分来赏赐恁，也透过耶稣基督救赎的大愿望，互恁伫圣神的引带中奔跑这条疼甲受苦的路途，总是一路有上帝的祝福、上帝的保守，也有三位一体主的祝福。愿三位一体上帝将伊的平安、福分、勇气赏赐恁，甲恁的囝儿孙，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